先来口酱多多炸鸡，甜甜辣辣的，好好吃。炸的外酥里嫩的，想着一口老久了。小年糕软糯又带有些梗揪，再来点盐津铺子的鹌鹑蛋，盐焗味吃着咸香咸香的，里面蛋黄粉糯的了，不愧是鸡汤卤制的很香。这个是香卤味的，蛋白吃着还怪有嚼劲的，蛋黄也卤得好入味。直接一口一个，平时解馋当小零食都蛮好，还是低卡高蛋白地。这一次甜辣酱还带点蒜香味，还挺有风味的。脆而不扎嘴的外皮我真的爱。酸酸甜甜的，酱多多炸鸡谁能拒绝呀？这下解馋了。今天包的好像有些厚实。贪心了，想一口吃掉，高估自己了。这个个头更大更厚，我里面放了2个鹌鹑蛋的，辣度会柔和一些。春卷火鸡面之大，差点一口吃不下。